这是一只活了500年的吸血鬼，只要被它咬上一口，血液立马就能变成红宝石。可惜妹子太过善良，拥有这么好的技能却不能使用，每天都以猪血为食，自己却穷得叮当响。500年愣是没让她长啥心眼，穷得连存款都没有。为了生存，她只能开一个化妆造型的店铺，服务着稀稀拉拉的客人。本来就生活拮据的她，突然被新来的房东告知房租要涨3倍，虽然涨幅很夸张，妹子却坚持不肯搬走，因为她在这里已经生活了500年。为了挣更多的钱，她决定打折促销，硬着头皮上大街发宣传单。不过这吸血鬼向来都怕阳光，想要出门可没那么容易。他先是来到衣柜后面的密室，打开冰箱，里面放了满满的猪血和防晒霜，先是挤上一管防晒，给自己涂上厚厚的一层，最后再来个防晒喷雾，戴上帽子和墨镜，拿着宣传单出门了。在地铁口，他努力地发着单页，可最终还是一无所获。不过他却有了意外的收获，地上竟然有一张纸币。为了钱，他不惜各种劈叉高难度动作去捡，但是老天似乎并不想眷顾他，捡起纸币才发现那是一张宣传单了。我就曾在地上发现100元人民币，我还以为是走了狗屎运，还很不好意思的假装系鞋带，捡起来一看，尼玛，背面写着泰式大保健。妹子忙碌一天一无所获，失落的往家里赶，与一个帅气小伙子擦肩而过。妹子当场就被小伙子身上的味道所吸引，这个味道只有500年前自己的好闺蜜身上才有，难道这个男孩是闺蜜转世吗？第二天，小花就魂不守舍的化着妆，想着昨天的男孩，她多希望男孩能够再次出现，这样她就可以问清楚到底是不是闺蜜。可缘分就是这么的妙不可言，男孩竟然来了。原来男孩要参加演员试镜，让小花给自己化妆造型，男孩自顾自地说着，小花却完全没有心思听，一直闻着他身上和闺蜜一模一样的味道。化妆师一边给帅哥化妆，一边流口水，为了以防万一，他用纸塞住自己的鼻子。男孩还以为这个妹子犯花痴，看着她美丽的脸蛋不仅浮想联翩。可小花是一个500岁的吸血鬼，什么样的帅哥没见过，自控力还是很强的，只不过这个男孩太好闻了，他怕控制不住去吸他的血。就在他抱着男孩的脸想要啃上去的时候，包租婆来了。他这会儿来可不是催收房租的，而是找儿子的。包租婆一直希望儿子能跟着自己炒房子，继承自己的衣钵，不支持他做演员。男孩见状，麻溜的躲在小花的身后。小花因为是吸血鬼，所以力大无穷，轻轻松松就能对付200斤的包租婆。男孩儿子是趁机逃走，参加面试去了。包租婆要求小花以后不能再给儿子化妆做造型，这样的话就给他降房租。小花听后很爽快的就答应了，顺便向包租婆要他儿子这次的化妆费。晚上男孩又来了，因为他对小花一见钟情，所以就以送钱的名义再次找到小花，这把小花吓得赶紧捂住鼻子，因为她怕自己一个忍不住就咬上去。她迅速的躲开，男孩扯扯她的衣服，然后亲了上去。突然，小花感觉到自己开始小鹿乱撞，可冷静下来，她就再次想起了自己的闺蜜，一把推开男孩，让他以后不要再来找自己。男孩偏不，非要进来和小花说个清楚。突然，这个时候门外响起急促的敲门声，是包租婆，她来找男孩了。男孩看老妈这个架势就害怕了，让小花帮自己躲起来，她不想被妈妈打得鼻青脸肿。小花拉着男孩躲进衣柜后的密室里，看着男孩突然听到自己的心跳，这是500年来第一次有这种感觉，怎么办？一定是因为这颗心脏用了500年给用坏了。本想让自己好好冷静一下的时候，男孩又来了。他发现小花的手很冰冷，就给他送来一个暖手宝。小花再次心跳加速，嘴里的哈喇子都快流出来了。这边包租婆查看租房合同的时候，意外发现小花已经53岁了，可小花的那张脸明明只有20岁，他觉得很可疑，于是趁小花不在家的时候溜进去查看情况。溜达一圈才发现他的这个房子被改造了，打开衣柜发现通往密室的机关，这里最显眼的一个东西就是冰箱，里面装满了猪血和防晒霜。包租婆立马意识到不对劲，回去之后就开始准备十字架，给自己脸上抹蒜泥，打算按照书上说的方法进行物理驱魔。然而此刻他的儿子正和吸血鬼小花共处一室，房间里美丽的小花正和男孩接吻，可下一秒他就咬住了男孩的脖子，对着他就是一顿吸，直到男孩说疼他才清醒过来。这是500年来第二次吸人，而被他吸过的血液就会变成红宝石，他明明控制得很好，为什么还是情不自禁的咬了男孩呢？这还要从男孩找他化妆说起。男孩面试演员通过了初赛，评委给他剧本让他复试的时候按照剧本演一个吸血鬼。他本来是找小花化妆的，说自己很羡慕吸血鬼，永远不会老还不会死。小花一听这就坦白了自己是吸血鬼的事情，顺便讲起了她的闺蜜。原来在500年前小花刚变成吸血鬼的时候，只有闺蜜愿意照顾她，为了想要永远和小花在一起，闺蜜让她把自己变成吸血鬼，这样的话两个人就可以永远在一起了。怎么这会儿我突然觉得他俩的感情有点不单纯啊。总之小花开始吸闺蜜，作为刚变成吸血
鬼的小花一口咬下去，没控制好力度，把闺蜜给吸干了。最后只有血液变成了红宝石陪伴着自己。小花说自己并没有别人口中说的那么幸福，独自忍受几百年的孤独很痛苦，想找个人倾诉都不行。小花拿过男孩的剧本一看，才发现男孩不是演吸血鬼，而是住在美丽吸血鬼隔壁的少年。哎呦我去，这也就是给你俩形成剧本了。接下来就到了男孩排练的时候，没想到他却趁机表白，说自己深爱着吸血鬼，现在也了解到他的孤独和痛苦，他愿意变成吸血鬼，永远守在小花身边。小花听到表白，当场感动得满眼泪花，情不自禁的就亲了上去，然后就把人给吸了。这次男孩也晕了过去，他顾不上做防晒，想也不想的就抱着男孩往外跑。在太阳的照射下，小花越来越虚弱，他大喊着让人帮忙，别人看着他的样子都吓得不敢上前。好在住店的老板经过，小花天天光顾他的生意，两人早就成了好朋友。他用购物车把男孩送去了医院，而小花也被房东发现，并且一路把他给拖回了家。房东之所以这么好心，是因为他知道了小花长生不老的秘密，就拜托小花把自己变成吸血鬼。最后男孩没有死，成功的变成了小花的同类，两个人过上了没羞没臊的幸福生活。这部电影的名字叫做《美丽吸血鬼》，是一部超级养眼的电影。就有一点灭绝师太我想不明白，怎么女主做了500年的吸血鬼还穷得叮当响，一点赚钱的本事都没有？你就算不伤害人，能不能好好学习啊？像都教授一样做个教授，再不行了去偷个别人家的金银珠宝也行啊，至少在几百年前还没有监控系统啊。如果你是吸血鬼，在不伤人的情况下，怎么才能变得有钱呢？欢迎留言的评论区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，拜了个拜。